我们来到了蚁团知名的练习室，让我们去寻找一下蚁团最大头吧。出发！对啊，58，身高是55，这个才最大。57，你怎么再来重新来一次？会有我你不要给我多算啊，就是算算那个刚刚那个铁片承接的那个。62。56。57，55，工作说什么都是什么。6多，一，我去，老板这么大，对吧？这才是我，我。对呀，注意点！来，不可能，看一下，不可能！你什么意思？剩下你们觉得谁是最宽的？不就是浩连？你刚刚会吧？你的头一张最大。我觉得是我。你有的脑门有多大？你应该知道吧？你的后脑。你给我走开！前脑。A 先生，这拉的不够紧哦。你要这拉的紧吗？这才是我真实的后脑。好，56.5，56.5。Oh my god！ 哦哦，冠军出现了吗？58.5，我好像我是冠军，你还要活了？我可能会聊八十吧。51.5，就头很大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。嗯，确实很大。60。现在这里头最大的是中岩，其实我挺开心的。对 U 盘的话，内存比较大。那你脸上写的不可思议三个字，感觉脖子不是最大。你不要这么精确，真的有80多，不说他80多，你疯了，你疯了，就疯了，你松了以后积极了，没事，你累点没关系，你快点积极，不要紧，不怕你干嘛？68，怎么可能68？不是，这不准，因为我以前量过的，我都知道，59还是60，怎么可能？你差太多了，只是因为你积分，80多的猫比12，对啊，人家是，人家，我有仔细观察过人家老师跟我的头。他绝对有了，那我怎么可能65？不可能，你60吗？你60吗？楠楠，我跟你说什么叫量，你知道吧？你要这样量才对。你看，那我不信。我跟你说，我刚差10厘米。啊，没事，我自己来量，没问题。你看，你看多少？这是什么呀？怎么可能？反正不可能的，我以前测过的。过来。这个有问题，他才五十七，他58，你真的62个？咱们普通人的头是58，我是普通人，是不是？但是我就是这样，都别动，你看59.5，真的，太累，真的59.5，真的。对，四个人里面我最大，但是我坚信我一定是59.5，哪有人头是67的？他57，我67，神奇。我跟你说，你其实不是这样，你走开。你别动，把你抠，我把你抠，然后我自己卡，你别动，卡好，就等一下，你先拿着，我就卡那一根，我现在拿着，自己看，你屁了，